townhome 和邻居之间隔音怎么样？我觉得要看是什么年代建的 townhouse， 近5年内的最起码。现在新的这个 code 都是要求说，你现在建的 townhouse 墙和墙之间，虽然它从外观上看它是 a shared wall， 但是呢，实际上它这个墙里面包裹的时候，它中间是有一个很小很小很小的缝，你和邻居它不是完全 attach 上的。当时这么建也是为了能够增加一些隔音的效果。新一点的 townhouse 肯定在隔音方面比老的 townhouse 要好，但是我也有和那个客户去做个实验，你要是声音够大的话，你还是会影响到邻居的，或者影响邻居还是影响到你，但是我觉得依然会比那个 condo 要好，但是有限。